你有没有想过啊？我们手上的这些科技产品，它不只是方便的小工具而已哦，它其实啊，更像是一种看不见的力量，根本上地改变了不同世代看世界的方法，甚至可以说，就是它划分出了我们跟我们爸妈、阿公阿嬷的时代。对，我们就从这个问题来想，你跟你爸妈、阿公阿嬷之间呢、那种世界观的巨大差异，真的就只是我们常说的代沟这么简单吗？说不定哦。这背后其实有个更深层的原因，就是我们跟世界互动的那个媒介已经彻头彻尾的不一样了。没错，整个故事其实就可以浓缩成这两个时代的对比。你看，一边是那种你可以摸得到、听得到蒸汽和齿轮运转的机械世界，另一边呢，就是我们现在每天透过荧幕、透过网络讯号在体验的资讯世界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好好聊聊，这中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一个看似安静，却影响超级深远的转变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搭上时光机，回到过去，去看看那个有巨大摸得到的机器所主导的世界到底是怎么样的。那样的环境又是怎么塑造出一整个世代的人？你看这张图，它真的很有意思。这张图最厉害的地方，就是它用艺术抓到了一个时代的精神。这是艺术家藤田世治的作品，他画的这些小朋友啊，就是我们说的在那个机械时代长大的新世代。对他们来说，世界就是由这些会轰隆轰隆响、你看得到、摸得到的机器所组成的。这个词哦 ，art mechanic。法文意思就是机械时代，它真的把那个时期定义得非常精准哦。你想想看哦，在那个时候，你的世界有多大，你的机会有多少，甚至你对未来的想象，全都跟当时的火车可以跑多快，飞机可以飞多远，这些实体的机械科技绑在一起。你能想象吗？当高铁、飞机第一次出现的时候，那种感觉，哇，根本就是地球瞬间缩小了。跨洲旅行不再是什么探险家的专利，变成一般人也感受的梦。这不只是交通变方便这么简单哦，更重要的是，它从心理层面完完全全地颠覆了大家对距离这两个字的概念。所以说，你看，重点就在这里。那个时候的科技是你看得到、摸得着的，它是一种很实在的力量，用来克服物理上的困难，去征服大自然。这种扎实感深深地刻在那个世代的人心里，这跟我们今天熟悉的科技啊，真的是天差地远。不过啊，时代的巨轮当然是不会停下来的。就在机械时代最辉煌的时候，一个充满矛盾跟冲突的过渡期就这样来了。那是一个很奇特的时期，一方面是战后经济最好的时候，但另一方面也预告了旧的一切就快要瓦解了。二次大战结束之后，欧洲经济开始飞速成长，这段时间在法国被叫做辉煌30年。你想想那个画面，汽车、冰箱、电视机这些东西开始走进普通人的家里，物质生活变得超级丰富，整个社会看起来就是一片光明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间是怎么走的。战后的富裕养出了我们都知道的婴儿潮时代，但好玩的地方来了，他们跟经历过战争的爸妈那一辈完全不同。他们不是去珍惜这一切，反而是长在这种富足的环境里，开始怀疑这个看起来这么完美的物质世界是不是有问题。最后，这种集体的不满就在1968年的巴黎街头轰一声，整个爆发开来。没错，就是这样。1968年的5月风暴，它绝对不只是一场学生运动那么简单，它更像是一整个年轻世代对他们爸妈那一辈建立的那个讲求秩序、讲求效率的工业社会发动的一场公开挑战。这根本是一场文化战争，而且对旧权威的挑战，也刚好为一个全新的、比较没有那么集权的时代铺好了路。就在这场文化冲突之后，一个全新的力量正在悄悄地崛起。这个力量会彻底改变我们跟世界之间的中介，宣告一个完全不同时代的到来。如果说以前那个中介是火车、是飞机，带着我们穿越物理空间，那现在这个中介呢，就是网络、是荧幕，带着我们在资讯空间里面遨游。你看，连接我们的方式已经从实实在在的原子变成了看不见的位元。时间来到80年代，电视越来越普及，学者们就提出一个很重要的概念，叫做景观社会。
什么意思呢？意思就是说，我们以为的真实世界越来越多是被媒体给我们的影像、画面所制造出来的。我们看到的不再是事情本身，而是被包装过的景观。这也为后来那个更全面的数位世界打下了基础。好，现在我们把镜头转过来，看看那些出生在这个全新资讯世界的新世代，他们跟世界互动的方式已经完全不一样了，甚至可以说是一种全新的物种了。法国有位哲学家叫美遐尔·塞河，他用了一个超棒的词来形容这个世代，叫做拇指姑娘。这个词的法文叫 poussette， 它很巧妙哦。一方面是童话故事里的拇指姑娘，另一方面法文的 pouce 就是拇指的意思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世代的招牌动作不就是用大拇指在荧幕上滑来滑去，跟全世界沟通吗？这句话，哇，真的很有力。它点出了一个重点：知识的本质已经变了。以前我们很强调被动系，知识要记在脑子里才算数。但现在呢，更重要的能力是怎么去搜寻，怎么去判断，怎么去连接资讯。知识好像从一个需要内化的东西，变成了一个可以随时上网下载的外挂。所以啦，这个新世代的生活方式大概就是这样：荧幕是他们看世界的窗户，拇指是他们跟世界互动的工具。对他们来说，网络早就把物理距离给消灭了。一个在地球另一边从没见过面的网友，感觉上可能都比住了10年的隔壁邻居还要亲近。好，我们来到最后一个部分了。这可能是这整个科技变革里面影响最深、最远的一个点。它碰触到了一个很核心，甚至可以说是定义我们之所以是人的东西，那就是记忆。对，你没听错，这一切科技的改变，最终影响的不是让我们跑得更快、飞得更远，而是从根本上改变了我们记忆这件事。你想想看，以前历史跟记忆是写在书本里、刻在石碑上，或是靠老一辈的人口耳相传。那现在呢？我们的照片、日记、跟朋友的聊天记录，甚至整个社会的文化，通通都变成了数据，存在我们看不见的云端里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整个群体的记忆正在被全面的数位化。而这就带来了我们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个问题：当我们把那些带有温度的、有点模糊的、充满个人情感的人类记忆，全部转变成冷冰冰、很精确的零跟一的时候，在这个翻译的过程中，我们是不是也失去了一些虽然算不出来，但却无比重要的东西？这个问题当然没有标准答案，但它真的值得我们每一个活在今天的人好好的想一想。